Hello， 大家好，我是 Luna， 欢迎收听今天的泰服小时光。那泰服小时光呢，是一个专门讲泰国 BL 剧集的节目。如果你也喜欢看泰国的 BL 剧的话，一定不要错过我的 Podcast 哦。那我们开始今天的节目吧。萨瓦迪卡，我是 Luna， 欢迎收听今天的泰服小时光。那我们就要聊到的是 Only Friends 去他的朋友第2集。在朋友这一集，我一样有画那个关系图，因为它每一集的关系都会有一点点微妙的变化，或者是会有明显的变化，而且我觉得越到后面越会复杂到你应该会觉得很乱。所以呢，我每一集都会稍微画一下关系图。可是呢，我这一集的关系图画超久的。我从小就是一个很不会画画的人，所以呢，我最后就把这张关系图画出来了，大概跟那个小学生画差不多。我放在我的粉专上面，我有贴上去，你可以去看。那这一集呢，我一开头看到那个滑水版的时候真的笑翻天。如果你也有看星期三那个 Wedding Plan 邪恶新娘爱上我这部 BL 剧的话，你就会觉得有一种很熟悉的感觉，对不对？对，他们在同一个地方拍的。到底是这个干爹很努力在置入，还是2位导演，还是这2部戏的导演都很喜欢这个地方呢？我们也不太清楚。反正总而言之，这是一个蛮有趣的活动。因为我看了《邪恶新郎爱上我》，还有在看了这一集之后，我真的觉得这还蛮适合去玩的。而且这是一个光明正大可以卖肉的点，所以大家都会在这些戏当中，如果你要卖肉的话，就会在这种地方让大家穿的比较少一点嘛。好啦，这一集看完之后呢，如果说你想要去泰国玩的话，可能要上网查一下，因为我不知道这个地方在哪边。但是我记得它是一个蛮热门的一个设施啦。这一集呢，依然是到处东西骂腿，而且一直打炮。而且2位导演，这部戏的2位导演已经拍到不能再往下拍的一个底线，我完全可以体谅。为什么只拍到人鱼线呢？你拍到骨沟你也不行啊，你还不是得要给他马赛克起来？而且其实你也不太能够拍到这几位演员的骨沟，好吗？另外呢，如果你再继续往下拍，你除了上马赛克之外，你就是只能拿去 OnlyFans 上面播嘛。你在一般的平台上面要这样播这些东西，基本上是不太可能。当然一些比较美系的串流平台或欧系的串流平台就比较有可能嘛，比如说 Netflix 或者是那个 Amazon 的 Prime Video 都比较有可能可以播出比较重口味的东西。可是这部片就不可能在这个时候突然给它丢过去这2个平台上面啊，对不对？唯一每个礼拜可以播出比较重口味的地方，然后又比较 free 比较自由一点的，就是除了 YouTube 之外，还有另外就是 OnlyFans 这种平台嘛。好，各位朋友，如果你上一集有听我的 podcast 就会知道我是不是说对了，一定是淋浴间，它只是不是游泳池的淋浴间而已。我有没有猜对？那个在淋浴间里面做爱这件事情实在是一件很恐怖的事情，但是常常发生。另外呢，这一集当中有铺一堆新的梗，真的很可怕。原本我以为很难有机会会碰头的人，竟然之后就是人人有机会。你知道这有多可怕吗？我在之前的定档预告当中，我看到有一幕是 Miu 呢一脚把那个档，就是 boss 档踹下游泳池那一段。以这一集我们第2集疯狂向前进的这个进度来说，我觉得 Miu 把他踹下去这件事情，大概第5集、第6集就会发生了，不会到最后。大概第5集、第6集直接就可以看到把他踹下去。这个进度真的太快，很赞。你知道这个神速的进度真的很好，他2集就可以演完别人 BL 剧12集的内容。好了，我们来聊一下这个可怕的剧情，真的就恐怖耶。那这一部戏因为角色很多，所以我们一样分组分角色来聊。那你上个礼拜如果有听我的 podcast 你就会知道呢，我就是基本上我是以目前 GMMTV 的那个 CP 分组来分啊。可是呢，我觉得中后段之后所有的组合应该会大洗牌。好，那第一组我来讲的就是 Miu 跟 Top 这一组，就是由 Book 还有 Force 呢所饰演的这一组。Miu 是这一部戏的主角啦，那在这一集里面呢，他依然还是处男，他还是没有失身。照这部戏这么重视 Miu 是不是处男的这件事情，我觉得 Miu 如果跟任何人上床之后，他一定会好好播一整段出来。那在滑水版的那个活动设施的淋浴间里面呢，我觉得 Miu 跟 Top 应该真的是只有洗澡，没有做其他的事情。就剧情上面来说呢， Miu 呢虽然他跟 Top 去玩那个枪战那个约会嘛，好生存游戏那种约会，但是他在那个当下他也是跟 Top 讲清楚说明白说，我在 Pub 里面你公开问我要不要当你男朋友这件事情，我会答应你其实是不想让你没有面子，毕竟你也算是一个有头有脸的人，而且你很帅。
可是这个时候呢，他就要求 Top 就是从头开始好好的用心一点来追我好不好？把我追到手好吗？我不要这么快变你男朋友。另外这一集里面呢，Mew呢在开头的时候从他的好朋友呢党那边呢得到一个资讯，就是 Boston 那边得到一个资讯，就是 Top 呢从来没有跟任何人交往超过3个月，也让 Mew 觉得呢 Top 想要跟他交往呢，可能是因为 Mew 没有一开始就跟他上床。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后续为什么 Mew 一直拖，就是不想跟，也不能说不想，他就是不想这么快跟 Top 上床的其中一个原因。那这一集里面呢 Top 虽然就是他满嘴觉得说啊，我就是干嘛聊这么多，如果喜欢我们就直接在一起啊，干嘛要互相了解这么多。可是最后他还是答应 Mew 的要求，要好好追一下 Mew。所以他在这一集当中呢 Top 所有的行为通通都是在追 Mew。这一集呢其实导演安排很多有点像是我们在看那种实境秀里面的访谈。在这集的访谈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 Mew 呢对她的男友有几个要求。第一个就是要尊重他，不能强迫他。第二个是要善待他的朋友，也要爱他的朋友。第三个重要的点就是 Mew 很重视的点，就是她的男朋友不可以骗她，两个人之间不可以有秘密。在这一集播完了的最后，反正 Top 呢做到前2项，就是尊重 Mew， 不强迫他。第二就是善待 Mew 的朋友，也会对他的朋友很好。这一集里面呢 Top 有做到这2件事情。这3个要求看起来是很正常的事情，可是在这部戏里面我就会觉得他到后面一定会变成超级不正常的事情。一般来说啦，两个人在交往，不管你是男女、男或女，我都不管，反正两个人在一个感情交往过程当中，这3件事看起来是我们常常挂在嘴巴上会去说到的一些事情。比如就是说，第一件事情就是你要互相尊重嘛，这个我们常常在讲。第二件事情就是我们对对方的交友圈我们要也是给予一个尊重，然后和对方的朋友要混好一点，这 OK 嘛。第3件事情是两个人之间不可以互相欺骗。这3件事情我们这样讲下来，我刚刚这样讲下来，你是不是觉得其实平常两个人交往不就是应该这样吗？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在现实生活当中，我不管是不是这部戏啊，现实生活当中这3件事其实是非常难做到的3件事情超难做到第一个条件是要尊重我，不可以强迫我。在这部戏里面目前是以 Top 不强迫 Mew 跟他上床为最主要的一个表现，也就是说 Mew 不想做， Top 就会尊重他，不跟他做。问题是我觉得这个条件在这部戏里面它就是一个很离奇的动作，这是温血的一个动作为什么呢？因为我看完这集之后，我深深觉得我有一个预感，我就觉得 Mew 他第一次失身的对象绝对不会是 Top 知道之后还可能抓狂，变成强迫或半强迫 Mew 跟他上床的一个情况。不要说不可能，我觉得在这部戏超级有可能。因为 Top 的个性，我觉得他不是一个是在任何情况下都会非常尊重对方的人。而且我们回到一个现实人生的态度上，其实每个人都有脾气，在你很不开心你生气的时候，其实你有时候真的很难去好好的尊重对方。特别在你情绪失控的时候，每个人都有情绪失控的时候，不要跟我说有人没有情绪失控的时候。你情绪失控的时候，有时候你就是很难去尊重你身边那个跟你最亲近的人。你会觉得说，你跟我在一起这么久呢，你跟我认识这么久了，你怎么会不知道我的脾气当然就嘣爆炸嘛，对不对？很多人其实都是这个样子。所以在那个盛怒之余，就是在你很生气的一个状态下的时候，我觉得 Top 不太可能不去强迫 Mew。 好，那第二个条件叫做善待我的朋友，爱我的朋友。这个条件我看到的时候，我笑到快翻过去。拜托几嘞，你看完第1集还看到第2集的前面， Top 跟 Ray 怎么可能好好相处？这一集里面 Top 看到 Ray 跟 Mew 抱在一起的时候，他就已经超级不爽。 Ray 呢是每一次看到 Top 就是一脸想要杀掉他的样子，这怎么可能会善待？两个人表面上和睦能维持下去就已经就不违败啊。另外爱我的朋友，在泰语里面他直接就是讲 luck 没有错。好，我们从预告这一集的预告里面看，亲爱的 Mew， 你们家 Top 很快就会好好爱你的朋友党，就是 Boston 拜托一下。在预告里面看那个情况，我猜啦，下一集啦Top 绝对在车上直接跟党疯狂做爱，好不好？怎么可能不做？拜托姐。然后第3个条件叫做不能骗我，和我之间不可以有秘密。各位朋友，如果你现在身边你的男朋友、你的女朋友不在你身边的时候，请你秉着你的良心回答我接下来这个问题。请问一下，哪一对情侣之间完全没有秘密？你对你的另外一半完全开诚布公，从来没有过秘密，没有骗过对方的，你举手，你自己在心里默默举手就好，拜托一下。这哪有扣零？这根本力气力到爆炸，好不好？我觉得下一集开始我就可以看到各种你骗我，我骗我的事情呢持续上演。这种故事，这种剧情还要没有秘密，拜托姐你冰棒啦，怎么可能啊？Mew不可
可能啊，你可以明帮喝啊，你去做梦比较快一点啊，这不可能的事情好不好？这一集里面呢，其实可以看出来 Top 是很努力的要去当 Miu 心中的好男友，大概就是他应该有听到 Miu 跟他讲这3个条件了哈，所以呢 Top 整个男友力是疯狂展现没有错，不管是比如说像是全在水里面脚扭到啊，他跳水去救他嘛，或是最后抱着 Miu 睡觉的地方，我觉得 Top 都很努力在展现出他想要当一个好男友的一个态度，而且在这一集里面我真的觉得 Force 很帅，不管是怎么拍我都觉得他很帅。还有那个淋浴间里面那边摸来摸去亲来亲去，其实导演你真可以拍到骨沟，反正你很暗啊，对不对？我觉得骨沟那个自动侦测可能侦测不到了。还有啊，那个 Neo 你可以往下再多摸一点，那个人鱼线以下嘛，再多往下摸一点点，摸到海边。回到 Miu 这个角色身上呢，我觉得 Miu 他不是一个这么纯真的人。像这集里面，他用嘴巴喂这个 Top 饼干的时候，他一直往后退，不给 Top 吃，那根本就是一种行动剧，你知道吗？根本就是在展现 Miu 的一个心态。就像 Miu 在玩射击游戏的时候，他跟 Top 说的，我知道你的弱点在哪里，你的弱点就是我。等于是说，他抓住 Top 其实真的喜欢他的这一点，在他利用这一点在做这些事情。这一集的最后呢，当 Top 说他有失眠症状的时候，其实我是先按暂停起来一直笑，你知道吗？演 Top 的这位 Force 呢，他今年所有演的角色都是失眠的猛男。在 Above and Above 里面呢，他就是演一个失眠的猛男，在这部戏里面他还是一个失眠的猛男，他只要当猛男他就失眠，他只要当男主角他就是猛男又失眠。人设几乎完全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你要不要叫 Miu 录一下 ASMR 给你听？因为呢，在 Above and Above 这部 BL 剧里面呢 ，Force 所演的这个角色呢，他就是一个失眠的猛男，而且他是一个公司的老板。那他最喜欢呢，就是听 Book， 就是演这个 Miu 这个角色这个 Book 先生呢，他录的 ASMR， 他听完之后他就可以好好睡觉。所以我刚刚才会说，你要不要叫 Miu 录一下 ASMR 给你助眠？这边呢，我还是要承认一件事情，就是这一集在播出的时候啊 ，Top 一直从他的衣服上面想要拿东西出来。他在拿那个药出来之前的时候呢，我一直觉得他在掏保险套了。就他拿出来是药的时候，我更是笑翻。原来你失眠哦。那这一集也讲到 Top 为什么失眠的原因，为什么他没有办法一个人睡的原因，主要是因为他小时候呢，一个人在家睡到一半，他遇到火灾。虽然说呢，他没有事情，就是活得好好的，可是呢，他之后只要一个人睡呢，就会 PTSD 发作，变成没有办法睡觉。会失眠，所以才一直要有人陪他睡觉，他才会一直换人陪他睡。那到这一集最后呢 ，Top 和 Miu 呢，还是只有抱着睡觉，还是没有做爱哦。我们的 Miu 还是处男哦。好，我这边再说一次，各位朋友，我就是压住 Miu 在脱离处男失身的那一晚，他绝对不是跟 Top 睡，他绝对不是。我就是压这件事情，也欢迎大家在底下压宝哈，不管你是在留言区或者是什么区，随便，反正在我的粉专底下也可以的哈。那在我的 Podcast 底下留言也可以的哈。压宝到底他脱离处男之身的那一晚，他到底是不是跟 Top 做？好，那我们接下来讲 Ray 跟 Sen 这一组。那 Ray 是由靠档所饰演的哈，那 Sen 的这个角色呢是由 First 所饰演。这一对呢，在这一集当中进度就是非常快速向前，而且进展方向非常之诡异。我还以为有3P 床戏可以看，你知道吗？结果没有。那这个3P 是我本来预计是2男1女啦，结果没有，真的可惜。好。那瑞在这一集呢，其实就是对 Top 羡慕嫉妒恨，他就是很讨厌 Top。就算 Miu 呢一开始安慰他，他还是整个只有表面吞下去而已。我觉得他内心看到 Top， 就是看到他一次就想捅他一次刀，就是想要他赶快去死。那这一集里面呢，瑞跟 Sen 呢这2个角色，其实导演跟编剧都有非常详细的去描写他们的个性跟背景，但是他不是用很复杂的方式哦，他都是用很简单的方式去把它点出来，所以我觉得导演真的很厉害。这一集揭露的是呢 Sen 其实还蛮常跑到瑞他们学校去的，但是是不是同校不知道，但是他们应该都是大4的学生，不管是哪一间学校啦哦。那 Sen 呢跟 Nick 呢应该是同学没有错，而且2个人都是穷人，住在同一个贫穷的地方。这一集呢 Sen 刚好遇到他的邻居 Nick 嘛，2个人就聊起来。因为 Sen 原本的室友要搬走啊，那他就没有办法付那个房租，他原本也要搬，刚好呢 Nick 呢他想要换更大的房间，所以他就去跟 Sen 分租房子。这个买梗很厉害，你知道吗？这样会让这群人的互动很精彩。本来我想说 Nick 应该只有跟比如说党他们会有比较多的一个互动，
结果这一集里面竟然他还可以跟 Sam 接上线。好啦，那虽然 Sam 的嘴巴上开玩笑说他会常带人回来，还问 Nick 说他会不会带人回来之类的，两个人都在开玩笑啊，不会啦，哪里不会？这部戏到最后我看你们家我根本每天开趴嘛，每天热闹，炮声隆隆，3P 不行是不是？4P 应该 OK 啦。那 Sam 这个角色呢，其实除了驻唱赚钱之外呢，他还自己会偷酿酒去卖。大部分的国家当中，对于偷酿酒这件事情，其实我记得都会罚很重，因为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行为。酒类其实是大部分国家都会严重控制的一种饮料。好，这一天呢 Sam 就跑去瑞他们学校偷买酒，被瑞看到。那瑞呢一直觉得说他在卖毒品，就一直跟着他，还跑到什么勾勾吧差点失身，有没有？最后还打破了人家 Sam 好几瓶酒，逼 Sam 说出实话。Sam 就很生气啊，现在你打破我的酒要怎么办？我们的瑞超级阿萨里，5000是不是我付？我马上付。那这位帅哥，你要来陪我喝酒吗？我现在一个人很无聊。好，7000要不要？你来陪酒。刚才5000我赔给你，我再多付7000，你来陪我喝，要不要？不要是不是8000？不要是不是10000？来不来？我跟你讲，钞票的能力，超能力是我们这个地球上最强的一种能力，绝对没有其他能力比它更强。Sam 马上被1万块泰铢集成之后，就跟着瑞呢去他家喝酒。瑞他家是很有趣的这一段呢展现出我们的编剧以及我们的导演啾啾岛呢，他其实对于黑胶唱片的喜爱，还有他对于老歌的一个喜爱。我还记得我之前看啾啾岛的那个 Gay OK Bangkok， 就是曼谷基友记这部戏里面，它中间有一段，其实啾啾岛是安排他其中2个角色一边逛夜市边聊老歌，然后聊一聊就爱上对方。我记得那个时候还聊到什么小甜甜布兰妮之类的，听到我都要死我竟然听得懂只有我们这种年龄的人才懂好不好？你听不懂什么叫小甜甜布兰妮就不要去想它了孩子，那跟你的时代无关而且我总觉得啦，其实啾啾岛本身对于爱情还有歌曲这件事情，就是老歌这件事情，它有一种浪漫情怀。所以你看啾啾岛的戏当中，它会常常运用很多西洋老歌，然后搭配在一个爱情的氛围当中，这是啾啾岛很喜欢做的一件事情。还有这一段呢，从瑞的回忆当中呢，我在猜瑞他妈妈的死亡原因大概是酗酒吧，因为画面上其实有点模糊，但是地板上看起来好像是有玻璃瓶的样子。不过我觉得这个之后会再从瑞的嘴巴里面再清楚的说出来他妈妈到底是怎么过世的。但是这一集很清楚的讲到瑞的妈妈过世这件事情，其实为他带来蛮大的一个冲击的这集很明显呢，瑞对 Sam 呢有一种奇妙的兴趣，这跟对于 Mew 那种想要占有的喜欢是不太一样的。瑞呢，我觉得他是把 Sam 放在一个我很寂寞的时候，我希望他来陪我 OK 的这个位置。毕竟在到了第二集之后，我们会在这部戏里面看到，连 Sam 都说你身边的朋友是不是交往的交往，约炮的约炮，通通都不在你身边，所以你很无聊，你只能来找我而已。其实连 Sam 都知道这件事情啊。那这一晚呢，就是 Sam 跑去瑞家喝嘛，陪喝到最后呢，就是瑞喝挂了，然后 Sam 就离开。瑞就是疯狂的喝酒，在这部戏其实连一开始的时候 Mew 都说瑞根本就是已经有酗酒的一个情况，但他的确就是，虽然说瑞从来不承认他酗酒了至于那1万块泰铢呢，应该是进门之后直接刷 QR code 就已经付完了，现在很方便，真的，现在其实行动支付很方便之后呢，瑞呢又一个人跑去佑的那个 pub 喝酒，又遇到驻唱的 Sam 嘛。原本呢，大家都知道啊 ，Sam 这种在 pub 驻唱的主唱，如果长得帅的话，约妹子一夜情应该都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了可是我们的瑞在这个时候竟然冲出来问 Sam 跟他旁边的妹妹说，你们两个要不要一起去我家玩？我家有很多酒，还有游泳池，就喝剩你可以喝酒喝到饱你看那个瑞他家，不是啊 ，Sam 他家只有那个龟甲族可以看没有错。因为一开始的时候 Sam 呢问他那个妹妹说，你要不要去我家看龟甲族的时候，我真的是傻眼，你约妹子去你家看植物而且他还自己承认说，因为我家没有养猫。虽然我跟你说没有养猫没有关系，可以养兔子，因为我们台湾之前新闻有说，有一堆人在约炮的时候都是问妹妹说，你要不要去我家看兔子好啦，重点就是我们 Sam 呢本来要约炮，结果呢瑞杀出来， Sam 整个傻眼。而且我们的 Sam 超有原则，他就是不玩3P 三人行他不行。这个时候瑞就拿出他的超能力，问我们的 Sam 说，那2万块你来不来Sam 超级有原则的，他的原则就是他不玩3P，所以2万块他一样不要反正呢 Sam 就是拒绝收那2万块，但是他还是叫那个妹子自己回家，他跑去陪瑞。你知道那个妹妹气到快爆炸，老娘本来可以跟乐团主唱上床打一炮，结果竟然就这样没了
而且我真的很想问瑞，你最后真的没有收那2万吗？但Sam最有趣的点就是说，不管跟钱有没有关系，不管瑞有没有动用他的超能力，Sam都很难拒绝瑞的要求。在他开车送瑞回家的时候，在车上这一段对话，两个人这段对话真的很好玩，你一定要看。Sam就觉得自己很帅，那瑞一直问他说：“你现在是欲火焚身吗？”到瑞家之后，瑞整个非常的主动，在车上啊，因为他有听 Sam 说他常常一夜情，瑞呢就顺便问了一下 Sam 说：“那你有没有被男生追过？” Sam 的反应竟然是我男女通吃。当然啦 ，Sam 的回答是非常的艺术的，他就说他重视的是每一个人的特质，每一个人都长得不一样，所以呢，只要这个人呢我有兴趣，我就可以跟他做，差不多就这个意思。也就是说，只要是人他都可以啦哈。瑞完全没在客气，就直接勾引下去，直接嘴巴叼一根烟，对着 Sam 嘴巴上的烟去用烟点烟，你知道那个画面真的很美，超美的，我真的很喜欢那个画面。可是各位朋友，吸烟有害健康，千万不要吸烟哦。那 Sam 的问题都非常的有趣。Sam 呢就这边一直问瑞说：“那请问一下，上次啊你付钱找我跟你陪喝，现在是要我陪睡嘛？那我们的瑞呢有钱，超能力就是很狂，直接跟他说 OK 啊，多少钱？” Sam 就整个很帅，你知道吗？他就说：“我看上眼的，我有兴趣的，编辑我就做，没有在收钱的。”瑞听到了，直接回，完全没在客气。那你对我有兴趣吗？而且这一段高档那个媚态真的很强。你知道他一边抽烟，然后头转过去看着 Sam 那个表情，真的超美的。最后他吸一口烟，直接亲下去的画面超级漂亮，整个你知道有那种堕落的美感。就是一种堕落的美感，你知道吗？真的很美，超赞，赞爆，好不好？两个人做爱之前呢，竟然还互相放话。瑞呢就说有种朋友是可以从做爱开始，因为他们两个人在做之前，他就有讲到说，就是 Sam 有讲到说，如果我们做下去的话，我们就不是普通朋友咯。那瑞就说，那有一种朋友呢是可以从做爱开始的。那 Sam 的回答呢就比较有趣一点，怎么个有趣法呢？他这一段呢，其实我在听他原文的时候，我其实想很久，这一段在中文的翻法要怎么翻？因为比较文雅一点的翻法是，我会让你从此迷上我，但是我们只会是朋友。可是这非常的不口语，因为那一段里面我记得啦，我如果没记错的话，现在是用 desire， 可是这个部分上你不可能翻译成说我会让你爱上我，或是顶多是翻成你会沉沦在我身上，可是怎么翻都太文雅。可是有另外一个翻法，就是我个人的翻法，非常不文雅的口语化翻法，就是我会让你痒的时候只会想起我 bitch。就是你痒的时候你想要做爱的时候就只会想到我就对了啦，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之后呢，当然就是两个人疯狂做爱嘛。那这一段做爱我觉得画面拍得很漂亮，大家记得要仔细看哦。这一集有趣的部分就是呢，导演会插入一些访谈的一个桥段，就是我刚才讲到过的，在一些实境秀里面就会访谈嘛，类似那种画面。然后这个部分上，他就插入了导演去访谈瑞跟 Sam 这两个人的一个画面。我猜那个问题大概是说，你对于和朋友上床的看法。瑞的反应是，当然 OK 啊，我的心跟我的鸡鸡是分开的，他们两个各自可以分开不同的方式去运作。简单来说就是交朋友 OK， 上完床我也还可以是朋友。Sam 的答案也是，当然没有问题啊，可是跟朋友做爱这件事情呢，就跟玩火一样，要小心，不要对对方有更多的感觉。重点不在于他们两个回答的这两句话，重点是最后他们两个人的表情都很有戏，都超级有戏的。那个表情的一个转变，还有比如说头往哪边看，看着哪一边，那个表情，那个眼神，我个人觉得 Sam 应该是比较先晕船的那一个。这集真的很好玩啊，导演真的很会抓表情。那你也可以从他的表情当中，每一个人会有很多不一样的解释，这真的很有趣。好，那最后我们来聊一下 Boston 跟 Nick。那我这一集开始，我都会直接叫 Neil 演的这个角色叫做党。好，因为其实在戏里面他就是 TON， 但是泰文的发音就会变成党。那 Nick 呢是由 Mark 所饰演的。党跟 Nick 这一对呢，通通都在做爱，这一集卖肉都靠他们，各种做爱，花式做爱，还有一起打手枪。这一集最精美的呢，其实就是 Neil 的胸肌和他的大腿肌。你知道 Neil 的大腿练得超好的，喜欢吃肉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我有截图，那个腿真的很厉害呀，怎么练的可以练成那样，真的厉害，赞。好啦，讲完肉之后，我们还是要讲一下剧情。这一对最有趣的还是各种小表情，然后这一集里面党各种羡慕、嫉妒、恨的那个表情，就注定他一定是乱源。
党在这一集里面呢，趁着 Mew 跟其他人聊天的时候呢，他就跑去淋浴间勾引 Top， 而且他发现只有 Top 一个人在洗澡的时候，裤子一脱全裸就冲过去了。各位朋友，你知道吗？看到这个画面，我笑到快翻过去。这画面怎么跟我在 OnlyFans 上面看到的都长得差不多？导演，你不能直接抄 OnlyFans 上面那些迷片，你直接放到 OnlyFriends 上面，安内不好吧？那 Top 在这边的反应是非常的奇妙的就是欲拒还迎。可是呢，他就被党这样推进去淋浴间之后，就开始玩了，就被他继续这样亲下去。各位朋友，我一开始就有讲到过，我们的尺度只能在这边，只能拍到这边而已，不然的话，我绝对不相信党只会亲脖子，手只会摸到人鱼线，就不会往下摸下去，这一点都不科学，好不好？实际上片子都好了，大家知道就好，我也不用继续讲下去。我们不是太重口味的频道，我觉得我还是要控制一下。好啦，那这段最好笑的地方就是 Mew 进来找 Top 两个人的时候，两个人一脸被抓奸的脸，超好笑的。那这一段呢，看起来是因为时间差的关系啦哈。党呢大概听到 Mew 呢进来的时候，就是他在叫的时候，他就已经直接闪到隔壁间去躲起来了。不过 Mew， 你有没有觉得一件事很奇怪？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淋浴间的地板上有党的那个泳裤，他直接脱在那边哦，他完全没有把它放进去橱柜里面哦，他就脱下来，脚一甩，他就甩到旁边去了。从党的回忆当中，我们会发现一件事情，他和 Top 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打炮，竟然是在拍贴机里面，这很精彩啊！一边做爱一边拍。打完那一炮之后，就让党念念不忘。那至于 Nick 这个角色呢，基本上呢，他就是党的固定炮友，就是固炮的意思啊，各种打炮打不完，还互相打手枪。不要问我为什么会知道那是互相打手枪，有一些事情我们圈内一看就知道，就是那样，只是导演比较含蓄一点把它演出来。很明显的 Nick 这个角色对党呢就是晕船晕到极限的一个情况，所以他才会问出说，那我们做这么多次，我们疯狂的做这么多次，请问一下我们之间是什么关系？党的回答非常的有趣啊，他回答他说 fuck body or with benefit， 就是简单来说呢 fuck body 就是纯炮友只有想爽的时候就约一下，爽完之后大家再见，不用联络。那 friend with benefit 呢，就是所谓的 FWB 呢，在党的解释当中，他觉得是除了打炮之外，还会跟一般朋友一样，我们会吃个饭啊，碰碰面啊，但是我们就只是朋友。你知道这个答案搞到 Nick 完全无言 ，Nick 就是一脸想要当党的男朋友的样子，可是看起来就是没可能。可是党呢，也是一个很懂得察言观色的人他大概呢，就是不想让这个精美的固炮，这个 Nick 呢很难过，或者他就这样消失嘛，对不对？所以就很努力的安慰 Nick， 还给了 Nick 一些希望。没有错，在这一段呢，他安慰他的地方呢，简单来说，泰文本身这一句泰语我有听得懂，他讲只有一点点，我们的关系可以近一点点，真的是一点点。这算是基础泰语，我还算有听懂啦吼。那我把它翻译成大白话就是呢，我没有要跟你交往可是打完炮之后我们还是可以吃个饭，这个进度上呢，就是我们关系上呢稍微的变一个饭友还 OK 啦吼，差不多就是这些艺术啦。那党呢对于 Nick 的态度呢其实是蛮微妙的，像他跟他做爱完之后，他觉得 Nick 在床上睡姿非常好看，他那个摄影魂，专业摄影师的那个热血就直接沸腾起来，拿照相机就想拍，你知道吗？那这边呢其实也带出 Nick 对他自己的外形其实是很没有自信。同一段在这段戏里面呢，党对 Nick 的赞美，其实我觉得当下是让 Nick 这个角色更加的晕船，而且晕到一个极限。所以之后像党带着 Nick 去他的暗房洗照片的时候，这一段就很暧昧，而且他也有聊到党为什么会爱上摄影。在这一集里面，我觉得九九岛其实他有承袭他做曼谷基友记，就是 Gay OK Bangkok 这个系列当中，他曾经做过的一些事情，就是他在曼谷基友记这个戏当中，他会去谈到爱情跟性，但是他也会谈到每一个角色对于他未来人生发展的迷茫。在这一集里面，我觉得九九岛特意去点到这几个角色，这些大四的小朋友们对未来人生的规划，还有他的家人，他的家里面对他们的影响。虽然他比较不像曼谷基友记这种比较纯同志的片，他大量的在谈一个对于人生迷茫的部分，比如说因为曼谷基友记是比较早，大概2015-16的时候的戏，所以那个时候的戏其实都在讨论，比如说我出柜之后，我该要怎么去在社会上立足，我该要去做怎么样子的工作，我的人生该如何。可是在目前这部 Only Friends 里面，他就不会去讨论到这么多，至少在我的感觉上，他就是点一下点一下点一下，把这些部分给点出来。可是他也带到这些大四生们对于毕业后自己的人生方向是有多么的不确定。你会看到像 First 所演的角色，就是那个驻唱的 Sen， 他有他自己，比如说他是个穷人，他就是得要赚钱，可
可能他之后的人生就是不断的唱歌，然后不断的卖这些不能说假酒，私酿酒。可是像瑞这种有钱人，像 Top 这种有钱人，他就不需要去烦恼这些事情，可是他们都有自己的心理负担。这个部分的描述其实是九九岛他非常擅长的一个部分，也是我觉得这部戏里面大家可以认真多看一下的地方。最后呢，我们来聊一下这部戏唯一的女同志就是 Chuan 跟他的女朋友 April 好，那这对女同志情侣呢，在这一集里面也堂堂登场了。不过呢，这部戏还是以 BL 为主体啦，所以难免来说，女同志的角色都会是配角。这一集出来就是跟大家一起出去玩，然后他们两个约会这样子，看得出来 Chuan 跟 April 这两个角色，他主要会是支援 Miu 的心理状态会是比较多一点。当然也会看到，就是说，可能之后这群男人疯狂睡来睡去，一片混乱之后，唯一的人间净土只有这一对女同志。我们就会听到这对女同志讲出一些很感叹的话吧。好啦，那我们来聊一下下集预告。下一集呢，这间学校作业小旅馆终于要开张了。对，没有错。如果你还记得第一集的话，第一集里面就有讲过，他们这一间呢，这个小旅馆这个 hostel 呢，其实呢是为了学校要交毕展毕业作业的时候他们要做的一个企划就对了。那终于要开张了，直接来开一个泳池趴，当呢一样是乱源，一直乱放消息，非常的 bitch。有趣的是，最后 Top 竟然上了党的车，外面在下大雨。各位朋友，这种情况，看看 Top 那个脸，我觉得这一炮真的很难避免，你知道吗？大概真的就会给他睡下去。那 Ray 呢，似乎呢是在 Miu 呢被 Top 强行带走之后呢，在车上呢跟 Sen 要求要来第二夜情，因为在对话当中可以知道 Sen 明显的他只想跟瑞一夜情。我觉得 Sen 大概知道一件事情，就是如果我睡第二次我可能会爱上对方，所以他都只睡一次。这种只睡一次的人其实在很多泰国的戏剧当中都会出现，最近在很多 BL 剧也出现过这种人。比如说如果你有看那个明星恋爱手册 Be My Superstar， 里面那位医生就是这种只睡一夜绝对不睡第二夜的这种人。那我们也看到瑞呢就希望可以有第二夜嘛。另外就是 Nick 呢，我不知道他到底看到什么，但是他有一点吃惊。我觉得不是看到瑞跟 Sen 在激吻，我觉得八成是看到党跟 Top 在疯狂做爱吧。因为如果说他只是看到他朋友跟另外一个人在接吻，这应该没什么啊，反正 Sen 自己是那个乐团主唱，因为这应该也没什么吧。另外在预告里面呢，我还看到 Nick 拿到了之前 Top 跟党呢在拍贴机所拍出来的那张照片。那到底拍到什么东西，到底为什么这个东西会掉到 Nick 手上呢？我们下一集就会知道。看完这一集我们就是只有一个评语啊，贵圈真乱啊。送了。好，那我们等着看下一集。好，那各位朋友，因为我一个礼拜要剪4集的这个 podcast， 所以出来的速度接下来一定会非常的慢，而且会一直拖。像下个礼拜我又要看卷美男跟 Force 的演唱会，而且会连看2天，我的进度就会一直拖，所以一定会出不来。各位朋友们就请原谅我一下，之后那个 podcast 我会尽量剪快一点，但是我的时间有限，请大家原谅。好，谢谢。那我们今天 podcast 就到这边结束了。明天呢，我一样会录那个银爱一城，就是 Hidden Agenda 的 podcast， 因为我真的很喜欢中档，所以我一定会把它录完。好啦，那如果你喜欢我的 podcast， 欢迎你呢到我的粉专 IG 推特呢来给我留言，来跟我聊聊天，也欢迎你把我的 podcast 分享给所有喜欢泰国 BL 剧的朋友们。好的，那我们就明天见咯，我是 Luna， 萨瓦迪卡。